说，惠儿是怎么死的？为什么你的寡事会在惠儿的手里？说，我好好的妹妹嫁到你们司马家，她不明不白就死了。求太后救救司马家，曹爽借由夏侯夫人之死，定大开杀戒。来人，司马氏给我绑了，带走。他们会杀了希儿的。娘，夫人，春华，春华。《新三国志》首集版《军师联盟二：虎啸龙吟》。